是吗？不是，还不一样哦。他往往，你看他要这样子表示是干嘛？有一点什么？远望，很好，远远的看。是什么？是滚下来。没有，因为他要表现出他跟他搭配高望。望远，再远。他为什么蹲下来？代表什么？坐。坐，蹲下来代表是坐的，对吗？好。哦，我们看第二个画面，你可能猜出来。注意，他在做什么动作呢？其实是有意义的。骑马。啊？骑马。骑马。然后他，我没讲。现在不会是交通工具，刚刚的文本，你们是大的，就应该插得出来。前面